我同学亚楠瘾特大，隔三差五带男生钻小树林。那天放假，寝室里就我一人，他玩到半夜回来，床整得嘎吱嘎吱响。我睡眠很浅，一下子就醒了，眼睛睁开一条缝，看到他睡到了自己铺上，就准备继续睡。我突然闻到一股烧焦的味道，味道很浓，这焦味我越闻越不对劲，有点像老家烧纸钱的味儿。此刻我睡意全无，好奇地瞪大眼睛盯向亚楠的床铺，他也刚好停止了动作，慢慢从被子里钻了出来，同时一个快速转头，突然看向了我。那眼神跟他平时嬉皮笑脸的样子简直判若两人，极度凶狠阴冷。我一把捂住了嘴，只觉得汗毛倒竖。不过幸亏这个角度他并没有发现我在看他。紧跟着他慢慢从被窝里拿出了一件衣服，这件衣服很怪，黑白条纹，外加一双老式的花底布鞋。我一时有点懵，这分明就是老家死人才穿的寿衣。大半夜的他偷摸穿一套寿衣干嘛？我只觉得头皮发麻，心脏更是砰砰直跳，总感觉会有非常不好的事情发生。随即突然听到亚楠开口了，没事，他都睡着了，你出来吧。话音刚落，我只感觉床底有什么东西在蠕动，随即一只惨白的手伸了出来，瞬间我整个人如遭雷劈。床下啥时候藏了一个人？他什么时候进来的？我竟一点都不知道。我脑子一片空白，愣愣地看着这个人从床底爬了出来，慢慢地往上扑爬。我只感觉这个人脸很白，白的都吓人，可却朦朦胧胧，看不清长相，而且他身上竟也穿着一件寿衣。更诡异的是，他身上有股味儿，不是普通人的体味，而是香烛燃烧才有的味儿。想起亚楠也诡异地穿着寿衣，我身子也情不自禁抖了起来。这难道是个鬼？亚楠男人玩腻了，开始玩男鬼了。此刻我很想跑，但又不敢乱动。突然上铺有动静了，声音格外尖锐，亚楠仿佛在受刑罚似的，格外痛苦。不行不行，今天能不能算了？这才多长时间，亚楠这样的女人竟求饶了。你说什么？一道阴冷的声音响起，显然那个鬼很不爽。真的，今天我有点累了。不行，亚楠的话还没说完就被无情打断，紧跟着又是一声更尖锐的叫声。我更害怕了，只觉得这个鬼比任何霸道的男人都恐怖。可偏偏就在此时，亚楠出了个坏主意。等等，我不过是个普通人，下面的女生才有味道，我帮你搞定她。听到这话，我人彻底麻了。我来不及咒骂亚楠，本能的只想跑。可好巧不巧，偏偏就在此时腰痛的老毛病又犯了。这一次不知道哪里扯了一下，疼的肌肉直发颤。此刻别说跑了，从床上爬起来都费劲。而那个鬼也慢慢从上铺爬了下来，那两只脚跟他那张脸一模一样，白的仿佛在水里泡了好几天似的。我不敢看了，害怕的闭上双眼，只感觉他慢慢的向我靠近，他身上的那股香烛味更是愈发浓烈。怎么样，这小妮子不错吧？水嫩的紧呢。一旁的亚楠还不停地怂恿。我真的恨死他了。虽然寝室里其他两位室友孤立他，但我平时还是念点同学之情的，能帮的忙都会尽量帮。可没想到他的心竟这么狠毒。不错，确实不错，我刚才居然都没发现。那鬼贪婪地笑了，他居然上手了，开始摸我的头发，一股寒意瞬间席卷我全身，我整个人都开始发颤。但他的手法很轻柔，指尖触摸我肌肤的刹那，我竟还有一丝丝的享受，甚至有一种想敞开心扉的冲动。旁边亚楠在偷偷的暗笑，仿佛看穿了我的小心思。紧跟着他慢慢掀开了我的被子，我感觉他在不停地咽口水，脸上写满了迫不及待的表情，而我也莫名其妙也跟着咽起了口水，从外到内完全不受控制。不行，我一定要逃出他的魔爪，如果真被他沾上，必然万劫不复。可眼下他的魔爪已然伸向了我下面，完了，今晚我必定交代在这儿了。周亚楠，我就算下了18层地狱，一定不会放过你。正当我内心如此咒骂之际，寝室的大门突然被敲响了，声音格外的有力。刹那间，我仿佛抓到了一根救命稻草，那鬼的动作也在瞬间停住了。401开门，周亚楠，你是不是刚刚回寝？大半夜的你去哪里了？真是越来越无视校规了。宿管的大嗓门紧跟着传了进去。我们这栋的宿管脾气大，性子急，且认死理，他看不顺眼的人就会处处挑刺，其中就包括周亚楠。原先我也挺烦这个泼妇式的宿管，但此刻我只觉得他简直就是我的救星。伴随着他连珠炮似的叫骂，寝室的门很快就被他打开了，紧跟着一束强光直接照在了我头顶。阿姨，救命，有人要强奸我！不，有鬼！我连忙高喊，声音带着哭腔。怎么回事？宿管明显一愣，我也顾不得腰部撕扯的剧痛，拼命从床上爬了起来，一瘸一拐地奔到了他身边。哎呀，吵什么呀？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背后亚楠睡意朦胧的声音响了起来，我惊恐地往后瞄，哪里有什么鬼？亚楠也不知何时进了自己的被窝。阿姨，有鬼，带我走，赶紧走！此刻我可不管那么多，只想立马离开这个鬼地方。小肖，你是不是做噩梦了？怎么净说胡话？宿管有些懵了，但本能地往后退了一步，同时连忙开了寝室的大灯，又仔细扫了2眼，确认寝室啥都没有，才松了口气。什么鬼不鬼的，大晚上的有病啊！亚楠骂了一声，懒洋洋地转过脑袋，一副困得不行的模样。真有鬼，带我走，立马走，我求你了！我说着就要拉着宿管往外走。现在那鬼兴许有些忌惮，等下缓过味来，谁知道会不会立马杀过来？胡说八道什么？我看你们401的人个个都有问题。行了，
周亚楠，你的事明天我再跟你说。宿管不知道是被我说害怕了，还是开始烦我了，说着便推开我，然后往后退。我是想拉也拉不住他。随着砰的一声响，那扇原本被打开的寝室门再度关上了。而就在大门关闭，宿管离去的刹那，我清楚地听到阳台窗帘后面一个男人轻蔑的笑声响起。与此同时，刚才还睡意朦胧的周亚楠也带着阴恻恻的笑意从床上爬了起来。阿姨，阿姨！我疯狂地大叫，同时忙去开门。可不知道是不是宿管在外面反锁了，寝室门禁怎么也打不开了，完蛋了！此刻那鬼已经露出了脑袋，他看向我，犹如猛兽端向自己的猎物。与此同时，寝室的温度也在骤然间下降，仿佛刹那间这里变成了地狱冰窖。阿姨，你再不管我，我立马死给你看！我绝望地狂吼。这一刻，我真是什么都干得出来。也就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寝室门真的又开了，我没有丝毫犹豫，一个箭步直接窜了出去。小肖，你是不是真有病？大半夜的乱吼什么？宿管已然怒不可遏了，可我已然什么都不顾了，推开宿管，不顾麻木的身子，赤脚往外狂奔。我要离开这栋楼，我要离开这个学校，跑得越远越好。很快，宿管喊我的声音越来越远，我也跑出了学校，跑到了大街上，也不知道跑了多远，直到看到热热闹闹的夜市摊，我才停了下来。面对周围诧异的目光，我只觉得此刻才终于重回了人间。现在我该去哪里？自己家离这里几千公里，哪怕要回也得买明天的车票。半夜外面冷风刺骨，我狂奔了这么长一段路，整个人早已汗透。此刻冷风一吹，只觉得从头到脚的发冷，更要命的是腰越来越疼了，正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口袋里的手机突然震了起来，我以为是宿管打来的。我这么不顾一切地逃离学校，宿管和学校保安室肯定会追出来找我，可我绝不能回学校，他们看不到那个鬼，也不会信我的话，万一被抓回去，我的下场肯定比死还难看。可当我仔细看来电显示时，却发现打来的竟是打来电话的是我另一个室友，也是我最好的朋友笑笑。在这寒冷的夜里接到好朋友的电话，我的心瞬间就暖了。笑笑，电话一接通，我再也忍不住大哭了起来。笑笑显然被我这一反常举动给吓懵了，忙问我是不是被坏人那啥了，让我在原地别动，他立马来找我。也就过了几分钟，笑笑穿着一件睡袍下了一辆出租车，火急火燎地跑到了我面前，我一把抱着他，就是一个劲的哭。笑笑知道我人没事，也没管那么多，带上我就走。坐上车，抓着笑笑温热的手，看着离我越来越远的学校，我的心这才稍稍安定了下来。笑笑带我去他外面的窝，这窝是他男友租的房子，平时假期他们就在外面过2人世界。一进他家，我就觉得这房子好大，而且装修也不错。只是进去的刹那，我竟又好像闻到了那股烧纸钱的味道。在笑笑热情的安排下，我没有多想，心里清楚这应该是恐惧的后遗症。洗了个舒服的热水澡，吃了点东西，笑笑让我放心先睡一觉，一切等天亮后再说。在笑笑这里，我很有安全感，躺在舒服的软床上，很快便有了睡意。可是不是夜宵吃咸了，只感觉口越来越渴，朦胧间我忍不住又爬了起来。然而就在我摸着黑缸拿到水杯时，突然听到卫生间有人在打电话。放心，亚楠，人已经在我这里了，现在睡得跟死猪一样，这次准保顺利，你们赶紧过来吧。瞬间我整个人呆住了，笑笑，我最好的朋友竟然跟亚楠是一伙的，我感觉自己的三观都塌了。迷迷糊糊间才发现这房间内的陈设好像发生了变化，屋内多了一张八仙桌，上面放置着一对红蜡烛，还整齐地叠着一套红嫁衣，里外里还贴满了喜庆的喜字，这是逼我跟那个鬼成亲。想想那个鬼连亚楠都得惨叫，我只觉得浑身发怵，逃，必须想办法逃，不能坐以待毙。经过刚才的休息，我身体状况倒是有所改善，腰也没那么疼了。而此时屋内那股烧纸钱味越来越重，我是1秒钟也待不下去了，快速穿上笑笑的衣服，我蹑手蹑脚地走出了房间。笑笑还在打电话，像是向那只鬼献媚邀功似的，看他那样，可想而知必然已经成了那鬼的女人了。想想也是，前段时间笑笑他们早就被拿下了，我估计是最后的幸存者了。此刻我虽然怕，但心里却反而多了几分莫名的镇定，毕竟眼下那鬼还没来。不过我也没有任何犹豫，3步并作2步，很快便来到了房门口。不管怎样，先逃出去再说。可要命的来了，那把看似很普通的门锁竟怎么也拧不开了，而且明明它就没锁上，也不知道怎么了，上面仿佛像被封印了似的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再去完善下外面的布置。虽说是夜半娶亲，但咱们也得隆重不是？我心头大叫，不好，要被笑笑发现了。此刻我根本不知道往哪里躲，然后就在卫生间的门被拧开的刹那，突然旁边落地窗帘处猛地伸出了一只大手，我吓得浑身一颤，还没等我叫出声来，另一只手就捂住了我的嘴，将我整个人拽进了窗帘内。也就在这一刻，笑笑从卫生间走了出来，他并没有发现什么，嘴里还哼着歌，挺乐呵地朝我的屋子走去。我内心依旧很紧张，死死拽着那只大手。通过屋外昏黄的路灯，我看了好几秒钟才发现，这只大手的主人竟是笑笑的男友陈磊。记住，别发出任何声音。陈磊在我耳边轻声嘀咕了一句，我猛地点点头，他这才慢慢松开了我。而就在松开我的刹那，屋内传来笑笑声嘶力竭般的尖叫，随后他猛地窜出来，疯狂地喊着我的名字。此刻他的眼神，他的表情，他的一切都变了，完全像变了一个人，如同一头发了疯的母夜叉一般。我害怕地捂住了自己的嘴，
难以置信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同时很清楚自己和陈磊现在躲的位置并不安全，兴许下一秒就会被笑笑发现。可下一秒，更让人惊恐万分的事情发生了，原本紧锁的大门突然自己开了，两个人影一前一后走进了屋子，一个正是亚楠，另一个则是仍旧看不清脸的鬼。人呢？丢了。不过大门锁着，他肯定还藏在这间房内，跟我玩捉迷藏是吧？封住大门，找到他，我现在就要活活吸干了他。明白。瞬间，亚楠和笑笑两人带着鬼魅的笑意四处找寻了起来，那表情如同狡诈的狐狸在逗弄自己的猎物。而更诡异的是，此刻他们的姿势显得格外飘逸，犹如两张没了分量的纸片似的。不对，不是纸片，准确点说更像是两张行走的人皮。看到这一幕，我也不知道搭错了哪根神经，竟忍不住一跺脚。虽然声音很轻，但在此刻落针可闻的屋内就显得太突兀了。瞬间，亚楠、笑笑，包括那个鬼三双眼睛全都齐刷刷地朝着窗帘的方向看了过来。小萧，捉迷藏好玩吗？小萧，别玩了，赶紧出来拜堂吧。那鬼则贪婪地伸出舌头舔了舔嘴唇，那舌头像是蟒蛇的信子一般，我急得快哭了。可就在这时，旁边的陈磊突然一把拉住我的手，随后拉开旁边的窗户，猛地拽着我往外爬。瞬间我汗毛直立，这可是8楼啊！可还没等我开口，陈磊就如同一只蜘蛛一样抱着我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从8楼快速落地。我简直看呆了，等会儿跟你解释，现在赶紧上车走。楼下刚好停着一辆黑车，陈磊打开车门将我硬塞了进去，随后以最快的速度驶离了小区。我木然地看着窗外，浑身都忍不住发颤，怎么也镇定不了。带我走，我要离开这里，离开这座城市，我要回家。猛然间，我的内心如同崩裂的绳子一般，再也控制不住大吼了起来，你走不掉的。你说什么？哼，被那个东西盯上，你就算跑到天涯海角也会被活活吸干。我呆呆地看着陈磊，我不信。你不信就看看你被那东西触摸过的地方。陈磊说完转过了脑袋，我连忙撩开自己的衣服。让我万没想到的是，被那鬼触碰过的几处肌肤竟全都红肿了，而且上面还出现了褶皱，似乎随时都要溃烂的节奏。我恐惧地看向陈磊，泪水不停地往外涌。难道自己这回就必死无疑了吗？现在只有一个办法能够救你，就看你敢不敢跟我去了。陈磊显然看穿了我内心，眼神坚毅道，你说。我也没有丝毫犹豫，走，我现在带你去一个地方，只有到了那里才会有一丝活命的机会。陈磊说完，猛地一个左转，竟朝着学校的方向开去。我的心一下子又像是被揪了起来，那个地方我真不想再去第二次。很快随着车子的快速行驶，我再度回到了学校。此刻时间已近凌晨，学校幽暗寂静，如同一所鬼校一般。而陈磊开车仍旧极快，穿过教学楼、食堂、图书馆，一路向北而去。你这是要去哪里？我有点诧异，这学校的北面只有一些零星的残破建筑，那里虽然属于学校占地，但长久没有开发，一直处在荒芜状态，而且学校高层还刻意将其围了起来。原因虽然没说，但校园内早就有流言说那里闹鬼，曾经就是一个乱葬岗。前面，陈磊说话干脆，这话音刚落，他一脚油门，轰然一声将围起来的木板撞出了一个大洞。眨眼间，我们已然进入了那个传说中闹鬼的乱葬岗。刚进入的刹那，也不知道是心理作用还是这里真的诡异，我只觉得一股凉意袭上心头，车内的温度像是瞬间低了好几度，而且周围暗淡无光，因为长期没人来这儿，这路更是坑坑洼洼，两旁的景物更是透着一股极度的瘆人劲儿。很快随着路越来越泥泞，车子的轮胎都陷了进去，没办法了，接下去的路只能靠我们走了，下车了吧。陈磊拍了一把方向盘，无奈推开了车门，我也跟着下了车。一下车，脚就像是陷进了泥沼一般，仿佛这里根本就不是学校的区域，压根就像是原始森林，树林长得格外茂密，而且每一棵苍劲之余都显得格外阴森，仿佛都成精了似的。跟紧我，别乱看，这里阴气很重。陈磊说着开始在前面开路，我哪还敢多看一眼，连忙跟在他后面。就这样两人一前一后，大约走了几十米，我只感觉越往里走阴气最重，而且周围还有不少老坟，那斑驳的痕迹让人不寒而栗。陈磊，我们到底要走哪里去？我实在是有些受不了，忍不住问道。不远了，就在前面，就在那月光照到的位置。陈磊指了指前面，果然前面有一个露出的小山坡，刚好一道月光不偏不倚地照在了上面。那然后呢？我很诧异，接下去需要做点什么？简单，我等会儿刨个坟把你埋进去。陈磊转过头，冷冷地朝我说着。你说什么啊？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我害怕地往后挪了几步，眼睛死死盯着陈磊。这是唯一的办法，你只有假装成死人，才能逃过那东西的追杀，除此之外毫无生还的机会。陈磊紧跟着道，你的意思让我躺进坟里扮死人？我略微松了口气，没错，等会儿我就刨坑，时间不等人，那东西兴许很快就会追到这里来。陈磊说完也不跟我废话，不知从哪里找出了一把锄头，就开始刨起了坑。我就眼睛眨也不眨地看着他挖坑特别卖力，身上仿佛有使不完的劲儿，而且很快已是浑身大汗。不过这汗味很怪，竟跟那燃烧纸钱的味很像。我一开始觉得自己是不是有了错觉，可再细细一闻，那股味儿竟更加浓郁了。不是我敏感，
我真有点慌了，因为此刻陈磊挖坑时的眼神简直可以用怒目圆睁来形容。今晚发生的事情太匪夷所思了，谁也不敢保证眼前的人他就不是鬼。也就在我六神无主间，突然口袋内的手机震了起来。这都凌晨3、4点了，谁还会给我打电话？我颤抖着拿出手机，定睛一看，竟是学校的辅导员，也是我老乡。人长得细皮嫩肉，皮肤也白，也是我喜欢的类型。而且他这段时间对我还是蛮照顾的，也是学校里为数不多让我有信任感的人。我没有再犹豫，快速接起了电话。眼下陈磊几乎是在沉浸式的刨坑，压根就不会注意到我。辅导员，我带着哭腔轻声喊道：学校出大事了，你跑哪里去？人死光了，死光了！什么人死光了？我惊恐的快麻木了。你们寝室的人除了你都死光了，就在今天半夜，他们出了车祸，死的人中还包括你那个好朋友笑笑的男友，就他这个刚拿驾照的新手开的车。辅导员断断续续说了一堆话，显然他也快精神错乱了。而还没等他说完，我已经看到陈磊突然停下了手头挖坑的活，随后慢慢转身，恶狠狠地看向我：你在跟谁通话？把手机扔掉，现在不能接触任何人，你懂吗？我没有。我慌乱解释，内心则早已是一团浆糊。今晚我接触的所有人竟都是鬼，他们这是联合起来想玩死我啊！没有，你当我傻吗？快过来，坑已经挖好了，赶紧躺进去，快！陈磊没有像刚才那么客气了，语气变得格外暴力。此刻我哪里还敢靠近，转过身，拔腿就往外跑。陈磊则扔下锄头，立马就追。他一个大男人，腿脚显然比我快多了，眼看着我就要被他追上了。我大喊大叫，希望能惊动别人，可现在这个时间段，校园里都没人，更别提这个鬼地方了。刚喊了2嗓子，我就已经被陈磊从后面死死抱住了。跑什么？我这是为你好，放开我，别埋我，求你了！我欲哭无泪，自己一个弱女子哪里斗得过他？很快就被强壮的陈磊抱到了大坑前，下一秒我就被他直接扔了进去。一锹土很快撒在我头顶，正当我感到绝望之时，突然听见砰的一声巨响，陈磊像是被什么东西重击了一下，随后竟重重地倒在了我眼前。小肖，是我，你没事吧？此刻一个熟悉男人的声音响了起来。听到这个声音，我仿佛看到头顶升起了一道曙光，是辅导员，他居然找过来了！快拉住我的手！我没有任何犹豫，一把拉住了他的手，随即被他从坑中救了上来。辅导员，我真是太害怕了，这一晚上碰到的全部是活人，此刻见到活人，我哪里还控制得住，一把就抱住了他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赶紧跟我走，这里就不是人待的地方。辅导员说完，牵着我就走。第一次被他这么牵着手，我心里竟有了几分荡漾，只是恍惚间，我总感觉哪里怪怪的，可哪里不对劲却想不出来。我猛地甩了甩头，现在可不是敏感多想的时候，趁陈磊还没反应，必须赶紧离开这个鬼地方，离开学校，最后立马离开这座城市。终于在狂奔了半个多小时后，我俩安全离开了乱葬岗。虽然还在学校范围，但此刻天色微白，已然没了夜半那种漆黑，周围以星星点点多了几盏灯火。关键牵着辅导员的手，我的心始终是热乎的。现在还没天亮，你我又是一身脏，你要不嫌弃的话，先去我宿舍吧，换身衣服再走。辅导员转过头，语气温和道：行，我听您的。我没拒绝，只觉得跟着他莫名的安全。很快，辅导员带着我来到了教师宿舍，可就在他刚开门的刹那，一股熟悉的味道突然迎面袭来，这股味道比任何时候都要浓郁。瞬间，我整个人一下子呆立当场。这味道就是那股纸钱燃烧的气味，此刻仿佛有整间屋子的纸钱在燃烧一般。进来啊！辅导员好像仍旧跟没事人似的，但我此刻却已经成了石头人一般。看着辅导员此刻白皙无比的手和那张粉嫩惨白的脸，我才反应过来，这不就是跟那个鬼一样吗？你是……我情不自禁地往后退，而辅导员嘴角则阴阴发笑。随后屋内突然响起了好几个人的声音：小肖，屋内都布置好了，赶紧拜天地吧，对吧？还等什么？跑来跑去的，错过了及时可不好了。屋内，亚楠、笑笑等迎面走了过来，而此时整个屋子都已经喜庆一片。我不要！我心里终于后悔，我就不该不听陈磊的话，不要也不行了，我可缠你好久了，吸干了你，我也就功德圆满了。辅导员说着，已然露出了吸血鬼般的獠牙。他说完这话，我已然被亚楠他们死命拖了进去。不会有人来救你了，你就从了我了吧？放心，不会太痛的。辅导员说着，已然撕开了我的衣裤，而此刻的我连哭喊的力气都没了。也许这就是命吧，我闭上双眼，只能认命了。可就在我即将被扑倒在地时，突然一只沾满泥浆的手猛地将我整个人从魔爪中拽了出来，是陈磊。关键时刻，他竟又赶回来了，狗东西，屡屡坏我的好事，这次想把他从我手里带走，门儿都没有，你也得给老子留下。辅导员阴笑着，周围那群女鬼也齐齐上阵。此刻陈磊只有一人，而且他后脑勺还在渗血，双方仿佛是死敌，瞬间便缠斗在一起。受伤的陈磊显然不是他们的对手，而且这些家伙也是歹毒，不停地攻击他受伤的部位。纵然陈磊身体强壮，此刻也已是奄奄一息。别管我了，赶紧走！我已然看不下去了，此刻宁愿自己死，也不想再连累其他人。不行，我们修道之人替天行道，绝不能让这些孽障得逞，更不可能眼睁睁看着你死。陈磊似乎有很强的执念，话音刚落，
他的身躯猛然间一震，上衣瞬间撕裂，露出健硕的肌肉。还没等我弄清楚是怎么回事，陈磊身前身后突然大放金光，这一下仿佛是金身罗汉附体一般，整间宿舍都被他照得通红一片。与此同时，辅导员、亚楠等全都后退，刺眼的金光像是镇压住了他们一般。走，赶紧跟我走！陈磊也没纠缠，一把拉住我就走。我感觉金光一闪之后，他明显虚弱了很多，似乎这更像是他最后的挣扎一般。你怎么样？我担心地问道。没事。陈磊说完这话，开始不停地咳嗽，甚至都直接咳出了血。这还没事，分明已经快不行的节奏。等会儿你先走，出了校门就别再回来了。陈磊像是在跟我做最后的诀别。不行，我也不能扔下你不管。我说完话，下意识地挽住了他胳膊。你怎么那么傻？能逃出一个出去总比2个人都死在这儿强啊！陈磊有些急道。然而他话音刚落，后面辅导员、亚楠等已然追了上来，他们一个个露着阴森的笑容，仿佛瞬间就将我们给包围了。你们休想逃走！今天你们只有一个结局，那就是活活被我吸干。辅导员说着，獠牙已然彻底露了出来。我怕。看到他们一个个都露出了可怕的面目，我眼睛都快瞪直了，害怕的心理瞬间袭上心头。哈哈哈，等会儿我会让你舒服的不想离开我了。辅导员淫淫大笑，如同成了地狱的老色魔一般。小肖，别再逃了，加入我们的大家庭吧，何苦东躲西藏？你终究也逃不出我们的五指山的。亚楠也兴奋地叫了起来。此时时间已接近凌晨，但恰恰这阴阳交汇之时，正是阴气最浓重的时候。而此刻的陈磊则不停地咳血，他明显也丝毫抵抗的力道都没了。先杀了这个碍事的狗东西！去！辅导员一声令下，亚楠等立马张牙舞爪地朝着陈磊扑了过来。关键时刻，陈磊突然笑了起来。你们以为我就这点能耐吗？今天让你们看看我祖师舍利的威力！陈磊说完，像是下了最后的决心似的，猛地撞向了学校教学楼前面的一尊雕像。那尊雕像已经矗立了很多年了，朴实无华，且已经斑驳掉漆。虽然经常有人路过，但谁也不会多看他一眼。可此时，在陈磊突如其来这一撞之下，那尊雕像内径出现一颗闪亮的金色圆珠。这颗圆珠闪烁着柔和的光，一看就具有非常神圣且伟岸的力量。瞬间，辅导员、亚楠等鬼物连连躲闪，显然他们无比惧怕这颗舍利。祖师，彻底灭了这些鬼物，让这校园再度回归宁静吧。陈磊说完，猛地念动咒语，一下子舍利大发神威，杀向辅导员。辅导员等也开始疯狂抵抗，双方撕扯间，辅导员等显然不是对手，在舍利的压制下，自身的魔性开始一点点褪去，最终全都化成了一堆齑粉。而就在辅导员等消散的瞬间，舍利也像是消耗了元气一般，摇摇欲坠地落到了陈磊的手中。看到这一幕，陈磊显然是心疼极了，口中忙道：祖师圣物，我真不该让你现世，你应该继续温养才对，是我无能，被他们逼得走投无路，才不得已让你出手。不过幸亏现在鬼物都灭了，您可以继续温养，镇压周遭的阴气鬼魅，去吧。陈磊说完，正要将舍利重新封印，可就在这时，突然一道声音阴阴传来：谁说鬼物都被灭了？小肖，是你？陈磊猛然间惊愕地看着我。舍利，我已经找寻了你近100年，今天终于让我找到了。我一把夺过这颗舍利，兴奋的嘴巴都咧到了脖子。一切都是你的阴谋。陈磊完全懵了。没错，当年我一踏入这个学校的时候，就发现这里不对劲，后山那么大的一块乱葬岗，阴气那么重，竟能被镇住，这附近必有重宝，所以我一直在等机会。可你这个封印者藏得太好，也太过谨慎，我用尽了各种办法，也无法让你使用舍利，所以只有出此下策。今天既然让我得到舍利，那祝我成500年来最强鬼王吧！我哈哈大笑，这一刻终于不再隐藏，猛然间撕开自身的人皮，露出了真面目。全文完。